还有金的，全是真金。哇！关了关了关关关。木渎那个就是类似遗嘱啊，或者是啥遗嘱。这是迄今为止中国考古史上最大的发现。打开盒子，满满的全是金币。随后，专家从棺木中的木渎惊奇地发现，历史书上记载的信息竟然全是错误的。木渎上满满当当的文字记载了什么内容？为何会让专家惊呼我们被古人骗了？随后，所有人对墓主人的身份产生了质疑，他到底是谁？而打开棺椁后，陪葬品也是琳琅满目，各种金银珠宝应有尽有。当所有人还在期待的时候，墓葬的整体形状全部显露在众人眼前。可以看到，这样的棺木保存较差，所有的木料都已经腐烂变黑。为了证明专家的猜测，首先对其中一具棺木进行开棺，打开后棺木内满满的淤泥。为了不错过任何有用的信息，专家要求拿勺子慢慢将淤泥清理出来，直至触碰到底板都一无所获，只是发现一颗变黑的牙齿。那么这具棺木内到底是谁呢？在陕西咸阳东郊的一个古墓出土后，考古专家在墓室里面发现了一个刻满文字的木渎。在进一步的解读之后，专家们认为这座古墓是战国杀神白起的墓葬，并且凭借着对于这块墓渎的解读，发现历史上对于白起的记载存在错误的地方。此外，在这座墓葬里面还陆陆续续地发现了不少让人惊叹的东西。这座古墓的发现是一个农民在地头浇水，古墓暴露了出来，于是相关的考古队很快来到现场。在进一步的发现之中，考古队发现这是一座夫妻合葬墓。因为出于对于工作方便的考量，这两座墓被命名为 M1 和 M3。 为了尽快确认墓主人的身份，首先考古队员先发掘 M2 号墓葬。虽然年代已久，墓葬保存情况不尽如人意，但是还是出现了一些表明墓主人身份的东西。在清理了墓葬的葬制以后，考古队员发现墓主人的子墓棺材就非同小可，因为子墓在古代只有王族身份的人才能使用，因此可以首先确定的是，这不是一般人的墓穴。在对一具棺材进行清洗的时候，取下棺椁后，在棺材盖上考古队发现了一件圆形的漆器包裹物品，仔细看之下，上面存在精美的花纹。但是按照一般的葬制，这个地方一般不太可能出现相关的漆盒，因为这些随葬品一般都会在棺椁内部或者随葬的边箱里面。为了解决这个问题，考古队员开始了对于棺材内部的发掘，用绳子穿过棺材盖子，提起以后，首先可以看见的是，在棺材内部充满淤泥，可是就在清理完淤泥后，里面只有一颗牙齿。那么女主人的尸体去了哪里？在查阅资料后，在古代，如果女主人先于男主人去世，棺材会放在家里面等待男主人去世一块下葬。但是这个过程中，往往因为保存等的原因，尸体会产生腐烂，因此尸体也不存在所谓的不翼而飞的现象。于是考古队进一步的挖掘其旁边的 M1 号墓，经过前期的清理，终于 M1 号墓葬的棺椁出现在考古队眼前。虽然保存情况也不是很好，并且内部充满了积液，但是相对于合葬墓来说，保存情况还是好不少的。随着对于棺椁内的进一步清理，祭业里面的一件漂浮物引起了考古队的注意。这是一些粮食，虽然已经碳化，但是形状还是一目了然，并且根据《诗经》等书籍可以得知，在先秦时期，粟、稻已经成为日常的粮食。于是专家把这些粮食提取出来，放置在保鲜袋里面。当然，在中国的考古历史中，粮食的出现还是比较多见的，甚至还发现过藕片等食材。接着考古队进一步的开始挖掘主墓，随着积水的下降，首先一件竹子编织的器物出现出来。虽然在棺材里面2000多年，但是因为客观的棺叶的保护，这件方形容器保存的还是比较完整的。很快一件件的漆器出现在考古队眼前，
最让考古队意外的是一件封存完好的漆器，在打开了盖子之后，考古队居然在这件漆器里面发现了一枚暴露在空气下逐渐碳化的叶子。当然对于叶子的出现，考古队一时半会也不清楚相关的作用，只好缓慢地将其移出墓坑。随着一位考古队员的发掘，很快一根哭丧棒出现在众人的眼前，这是死者去世时候一种手持的仪式感，以表对于死者的深情。紧接着一枚镶嵌在棺材前壁的玉璧出现在众人的眼前，可以看到的是这块玉璧比较精美，也进一步的验证了墓主人的身份显赫。在清理完表面之后，一行人终于打开了棺椁，但是一位年代的久远，墓主人的尸体只剩下了一具骨架，并且在棺材之中，众人除了一纸枕头之外，再也没发现其他的随葬品。就在众人感到有点失望的时候，一枚印章出现在考古队眼前。在这一次的考古活动中，最有学术意义的应该来说就是这枚印章了，因为除了在一定程度上的学术意义之外，这枚印章的出现对于确定墓主人的身份可以起到极大的价值和意义。因为从相关的考古来看，这座印章上都有墓主人的名字或者官爵，就比如南京博物院大名鼎鼎的镇馆之宝广陵王印，上面就确认了墓主人的身份。从相关的解读中，考古队首先可以在印章上确认墓主人姓白，但是因为这枚印章被掩埋了2000年之久，上面的破损还是比较严重的，因此一时半刻对于墓主人的身份也不轻易确认。但是根据历史的记载，和此地原本就是秦国的故土，按照下葬时间，墓主人在随葬品以及身形体格来看，有专家推测这可能就是一代杀神白起的墓葬，特别是那块只有一个白字的玉印章也是一个比较好的作证。并且在这个时候，那片被送去后方进行学术研究的墓牍上面的文字的解读也传来了一定的消息。从相关的解读和破译来看，这块墓牍上面主要记载的内容，按照现代人的观念来说，基本上是白起给其夫人写的一封情书。比较让人意外的是，在战场上为秦国立下赫赫战功，一度打得楚国迁都的战神，还有如此柔情的一面。